我要真心真意祝福你，把我们的手牵在一起，祝福万事皆如意。有缘相聚，书上缘分是不易，共同创造美好幸福的眼底，把道传递，四海普及，只要图愿意是祝你。不管遇多少风雨，莫要轻言放弃，要有信心勇气，开创生涯更积极，迈向远大格局，把我们的心连在一起。我要真心真意祝福你，把我们的手牵在一起，祝福万事皆如意，把我们的心连在一起。我要真心真意祝福视频时间到了。你的手牵在一起，祝福。你看电池杯，先恭送心经哦。好，点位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全贤，大家晚安。今天由后雪来学习恭诵般若波罗蜜多心经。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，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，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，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以无所得故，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三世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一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说缘挂圣号，等待14点神兵，云雷震开悟极苦，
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周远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训，混元古彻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孝，无影山前对合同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直，将儿点腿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衰一马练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锦鲤36元驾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，得其照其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梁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蓝颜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首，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经第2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山胜，落在中原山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悟极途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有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周远显化在古
东，南北两极连中训，混元古彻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执念当来弥勒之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指，香儿点腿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就听邪人胡说话，劳摔一马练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华，智慧菩萨救众生，引领36员将，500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，经典弘华显神通，择其照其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蓝颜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时空一空再空三空四空五空六空七空8空9空10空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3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山胜，落在中原山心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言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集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有灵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
周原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旗连中训，浑圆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吾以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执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腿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就听贤人图说话，劳摔一马练无声，老母降下通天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这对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华，智慧菩萨救众生，引领36元将，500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，得体照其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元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系下生，周府蓝颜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刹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就此劫内寻路径，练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时空一空再空3空4空5空6空7空8空9空10空手。回向文，弟子姓氏、姓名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吴丽香，姓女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回向于土耳其大地震，回向于土耳其大地震，受难者与罹难者，受难者与罹难者，恳叩祈求弥勒祖师，恳叩祈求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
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愿受难者早日康复，愿受难者早日康复，远离病痛恐惧，远离病痛恐惧，愿罹难者早日安息，愿罹难者早日安息，往生极乐净土。往生极乐净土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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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谢各位点来师，各位领难，各位学姐，晚安。感谢丽香姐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领证，还有各位姐姐们一起动作。晚安。好，拜拜。谢谢大家。感恩。护理任务。领任晚安，护理任务。各位组长，各位前贤们，优秀的前贤们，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，拜拜。感恩目前赵老师晚安。优秀的前贤领任讲师们，大家晚安。晚安。感恩。小秋晚安。春姐阿姨晚安。优秀的前贤们晚安。